娘娘，您这都跪了一晚上了，再这么跪下去，人会熬不住的。那好歹您喝点水。奴婢给你熬点粥去。于妃娘娘，皇上说了，若是为翊坤宫娘娘来求情的话，那就不必了。容佩，奴婢在。奴婢在。娘娘怎么了？扶我起来。是。慢点。去衣柜那儿。是。衣柜打开。娘娘这是要做什么？你还没回去？臣妾有事恳求皇上。都到这个份上了，你还要替如懿求情？那夫人是姐姐唯一的至亲，如今忧伤离世，后事无人看管。臣妾恳求皇上准许臣妾去翊坤宫见姐姐一面，就当是问一问姐姐对那夫人后事的安排。朕已经许了那夫人厚葬了。皇上既然已经厚葬了那夫人，可见也视她为至亲。臣妾恳求皇上成全。检完了，立刻去圆明园。臣妾谢过皇上。姐姐，皇上要我立刻去圆明园，为永琪主持后面祝祷的事。你也帮我给永琪每日都上炷香。我会的。娘娘，该吃药了。一会儿。十二阿哥，姐姐也不必太担心，皇上留了她在协芳殿里，容妃也会帮我多加看顾的。胡云角的事儿，你查得怎么样了？自从姐姐交代之后，我便让人在永琪府里一一盘问。
这说来也奇怪，胡云皎自从到了永琪府邸之后，从来就没有回娘家省过亲，跟外界也没有什么来往。除了偶尔来我这里请安之外，都跟永琪待在一块儿，也看不出来会受谁指使。他跟你请安的时候有何异样呢？他的话不多，平日里在我这儿也是待一会儿就走了。不过我听下人们说，好像他每场进宫一待就是大半日。会不会是去御花园闲逛了，还是做了什么事？姐姐，你怎么咳成这样呢？吃药吧。无妨。那他和永琪在一块儿的时候如何？他和永琪平日在一块儿挺好的。不过有一件事说来我就生气。他跟福晋在一块儿的时候，总是热水沐浴。但是偏偏和胡云皎在一块儿时，胡云皎总纵着永琪的脾气，让他冷水沐浴，衣着单薄，甚至有的时候还跟他一起共食寒凉之物。永琪的身子哪能这样受寒劳累？他这样伺候永琪，不就是要他的命吗？我在派人查胡云皎遗物的时候，还在他房中的首饰盒底下翻到了这个。什么药方，藏得这么仔细？这上头也没有姓名，看着倒是有些年头。我觉着有些奇怪，便拿来给姐姐瞧瞧。寻常药方都写明写姓的，这个确实有些古怪。你去圆明园之前，让江宇彬细查胡云皎留下来的东西，一个都不要动，仔细查一查，看看还有没有什么线索。姐姐放心好了，我会找人办妥的。除了再查胡云皎的事儿，有几件事儿你得去办一办。姐姐吩咐下来，我一定仔细去办。一直这么渴吗？主儿，按照您的吩咐，给12阿哥送去了入夏要用的东西。于妃传了翊坤宫娘娘的话来，你赶快去祈福寺找到我们的族人，让他们转告阿爹，按照信上所写，找到发配边地的这个人。是。给额娘请安。快起来吧。谢额娘。额娘，这些都是胡氏留下的遗物。
好好照顾自己。快回去吧。儿臣先告退了。李煜，胡云角的遗物都要仔细一一彻查。是。还有，往来圆明园跟紫禁城之间传递消息的事，全麻烦你了。奴才人在圆明园，但徒弟们都在紫禁城呢，一定办好差事。皇上，于妃娘娘去圆明园前递话过来，她去翊坤宫看了娘娘，见娘娘伤心抱病，想恳请您允许太医进去医治。她什么病症？娘娘接连丧子丧母，自然心郁难解。这得让太医看了之后才知道。皇上不会连太医都不许去看吧？怎么会？朕已经许了乌拉那拉氏夫人厚葬，让太医给她瞧瞧也是无妨。那也得派个可靠的太医，别让什么人混进去，害了娘娘。皇上，那奴婢就安排姜太医去翊坤宫吧。好。于妃她交给你的药方子查得如何了？微臣已经查验过了，字迹是包太医的。包太医。微臣怕不妥，还专门拿了包太医以前写的脉案来对比，以确认不误。可是包太医从未去过荣亲王府医治，微臣拿着药方子去试探他，他也装作全然不知。包太医素来给魏延婉医治，胡云角和魏延婉有干系，也不意外。方子治什么呢？是一种极罕见的血液之症，得了这种病症的都难以医治，人也活不过壮年。这方子上竟是一些一般人都用不起的名贵药材，也只能吊命而已。难道胡云角得了这种病症，魏延婉利用这个方子指使胡云角咬住本宫不放？微臣还有一事禀报，于妃娘娘拿来了几件胡哥哥的遗物，其中有一样不妥，微臣带了来给您看看。这是荣亲王福晋从荣亲王床头的屉子里找到的，是胡哥哥的东西，一个用完的香粉盒。微臣查验过里面的粉末，是一种无色无味的毒物，如果用在外创伤口上，只需1点就能致命。外创伤口，外创伤口。那时候永琪的腹股局已经溃烂，难道这是胡云角用在永琪身上的？永琪并不是病死那么简单。可是荣亲王红逝时，微臣在侧，荣亲王并无中毒迹象。平白无故的，谁会放这些东西在永琪的床头啊？细细想来，胡云角素日对永琪的举动，也像是蓄意的加强了永琪的病症。微臣查验过，这个东西只有内廷才有。内廷？胡云角时常到宫里给海兰请安，但往往做做便走，倒是在宫里会待上半日。原来他在宫里真的跟人有往来，他们针对的不只是我，还有永琪，或许还会有永琪。娘娘怎么可能这么厉害？娘娘，让微臣给您看看吧。来。
什么？有话便说。娘娘科技沉重，已经入了肺里，成了痨症。这病极其凶险，务必得好好医治。有多凶险？你就告诉我，我还能活多久？娘娘，这病得安心静养，不可再劳心费神。您放心，我江一冰一定凭着毕生所学为您医治。到底还能活多久？也就3、4个月吧。够了。江一冰，你知道我有无比要做的事。如果你真的是对我有心，就按我吩咐的做。娘娘放心，微臣一定尽力，用药帮娘娘吊住精神。好，你们2个都不准对旁人说我的病症，只需告诉他们，我是伤心宝贝。